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喝碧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1集，最大的变数。夏翔比邱旭峰、梅小林早到京城一天，所以不可能是秋梅前来接机。其实他不让齐省驻京办前来接机，也是不想惊动太多人，也因为傅仙仙已经事先声明要让傅家来接机，夏想就只能满足他的小小要求了。当夏想看到吴天笑一脸惊呆地站在一辆黑车面前几近失态的时候，不由失笑。吴天笑虽是省委副书记的秘书，但他一直人在鲁市，很少来京城办事。京城之地高官云集，豪车荟萃，鲁市再是副省级城市，与之相比也是差别甚大。吴天笑一时惊呆，也在情理之中。不过当夏想听到有人喊他的名字之时，又笑了，才算明白了吴天笑惊呆的真正原因了。不错，因为车中坐着一位吴天笑从未亲眼见过的大人物，古秋实。吴天笑当然认识古秋实了，他早就研究过夏想的资料，知道夏书记大概和哪个政治局常委委员关系密切，也听说过一些关于古秋实和夏书记之间交往的传闻，但传闻毕竟只是传闻，传得再活灵活现，有时也可能只是传闻，当不得真。政治上有许多事情真真假假很难辨明，吴天笑虽不是全部怀疑，也是只信一半。所以当车内的人露出亲切的笑容，甚至还礼貌地冲他说了一句话，然后又招呼夏想上车时，他几乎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真是堂堂的政治局委员古秋实吗？古书记还亲口夸他有礼貌，古书记亲自来机场接夏书记吗？一个政治局委员降尊于贵来接一个省委副书记，没开玩笑吧？吴天笑可是知道官场规则大过天，尤其是国人最重尊卑，在正式场合连走路时的排序都乱不得。别说省委副书记了，省委书记也不值得政治局委员前来迎接呀，夏书记的面子真是天大呀。怪不得不让齐省驻京办接机呢，和古书记相比，他们连跟在汽车后面吃尾气的资格都没有啊。吴天笑也确实是没有真正的和副国级领导面对面过，震惊之下一时失态也在所难免。不过毕竟他跟了夏相之后，身份水涨船高，也算见多识广了，在夏相没有走近之前又终于恢复了常态，忙恭恭敬敬地向古秋实问了好。古秋实还饶有兴趣地问了一句，你是夏书记的秘书吴天笑吗？吴天笑几乎都无法呼吸了，他一个小小的省委副书记的秘书竟然能让古秋实记住名字，真是天大的荣幸啊。国内几十个省委遗秘，有几个能让古秋实张口就喊出名字的，恐怕没有几人呢，更何况他才是省委三秘。吴天笑感受到的就不仅仅是受宠若惊了，还有惶恐，只是连连点头，紧张的连话都说不出来了。女怕嫁错郎，男怕入错行，还真是一点不假呀。现在还得再加上一句，当了公务员才是万里长征第一步，
当上秘书也只是第二步，只有跟对领导才是最关键的第三步。直到上了古秋实的车，当然是后车，他可没有资格和古秋实同乘一车呀。吴天笑还心中纳闷，古书记和夏书记关系再好，也不至于亲自前来机场为夏书记接机吧？难道夏书记真值得古书记如此高抬吗？说真的，古秋实出现在机场之上也出乎夏想的意料，因为夏想也没有想到古秋实应该不是专门前来接他。夏想心中清楚，就算古秋实是以私人身份前来也没有必要，因为以他和古秋实之间的关系，实在用不着来这么一出。接与不接不过是一个形式罢了，接不会让他和古秋实的关系更进一步，不接他和古秋实也不会疏远。那么古秋实出现在机场肯定是另有目的了。傅先先没有坐在古秋实的车上，他坐上傅家的车，和古秋实打了招呼，然后和夏想挥手告别。夏想在后座和古秋实坐在一起，也是他和古秋实熟悉了，上来就问古书记，来机场是送人吧？古秋实呵呵一笑，明白夏想的意思，说道送一个老朋友啊，正好有顺便接上的你，一举两得呀。哎，对了，宋书记刚刚离开京城，我听他说呀，前天才和古书记见了一面。夏夏就及时岔开话题，没再就古秋实所谓何来的问题纠缠。宋朝度入局的事情大概进展到了三分之二的程度，不出意外应该明年换届之时，当年在燕省险些被高承松整治的从此前途暗淡的宋秘书长，就会真正的迈入副国级领导人的行列，实现人生最大的目标，达到一般官场中人无法企及的顶峰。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已经做过的高承松地下有知，会不会感慨终究还是人算不如天算的无奈呢？只不过今人读或不读历史都不承认，但又客观存在的一个真理，就是历史的进程真的不以个人意志为转移。夏想也为宋朝度终将迈出的坚实的一步而大感欣慰。就在前来京城之前，他还和宋朝度通了一个电话，得知他来而宋朝度却要离开，不能正好见上一面之时，还心中微有遗憾。也是啊，在宋朝度坐到省长宝座之上的时候，甚至是宋朝度升任省委书记的一刻，夏想都没有激动，也没有迫切的想要和宋朝度面谈的心情。但在得知宋朝度入局之事差不多几成定局的一瞬间，他还是激动莫名了。因为他知道宋朝度终有一日会担任省长，会走向省委书记的高位。但宋朝度的命运会不会因为历史的偏差而改变，会不会最终成为国家领导人中的一员，一直是他早在十几年前的期待。早在还没有迈入仕途之前，他就暗中将全部希望寄托在宋朝度的身上。而今天虽然宋朝度已经不再是他视线之内最有影响力的高官，虽然现在的宋朝度已经决定不了他的命运，但夏想还是保持了最初的期望，希望宋朝度如他所愿登上可以俯视天下官员的政治局的舞台。宋朝度能得以入局，比古秋实当初入局更牵动夏想的心弦。虽然说来，
其实，在宋朝度入局的大事之上，夏想一直没能出手帮忙，但并不妨碍他对事件本身的关注和关切，以及随时准备助上一臂之力的心情。宋朝度的入局也是夏想的胜利。实际上，对于宋朝度入局，总书记并无不同意见，家族势力一方，傅家稍有分歧，但还是被夏想说服。最为关键的最后一个阻力是平民一系，而河江海事件间接为平民一系抬手，放行宋朝度的入局大事，起到了不可或缺的推动作用。也就是说，表面上夏想并未出面帮宋朝度什么，实际上暗中一直替宋朝度打了不少掩护。甚至可以说，如果没有夏想和家族势力一方的关系，宋朝度入局的可能性微乎其微。再加上夏想审时度势，在河江海事件上悄然转向，而和平民一系合作，赢得了平民一系的好感，由此宋朝度终于赢得四分之三的多数支持。古秋是深知幕后种种，他拍了拍夏想的肩膀，笑道：“跟队的领导啊，和梯队的下级，其实是同样的道理啊。夏想啊，我和朝度见面时，朝度提出当年和你的交往，感慨良深呢，对你所做的各种事情，他都心里有数啊。”想来也是宋朝度借古秋实之口来向他含蓄地传达一个信号。夏想心里有数了，本来他和宋朝度之间其实本不在意一些你帮我我帮你的事情，关系到了一定程度就无需多说，多说反而就显得疏远了，就如他和李丁山之间一样。总理提名李丁山担任鲁市市委书记，夏想刚想到李丁山，古秋实就提到了李丁山，而且还是郑重其事的提议。如果没猜错的话，总理的提名啊，和齐省的局势有关联吧。夏想也知道，古秋实不管有意还是无意前来接机，肯定大有目的，是要抢在他和别人见面之前，要私下里敲定一些事情。提名李丁山担任鲁市市委书记是好事，但在夏想还没有正面答应河江海之前，总理已经采取了行动，难道是因为他的人品太好的缘故吗？夏想无奈地笑了笑，有时人品太好也不是好事啊。别人总喜欢将事情做到前头，让他想拒绝都拒绝不了。说实话，还是总理更了解他多一些，反对一系的一方除了周鸿基之外就没有几个真正了解他的人。也好，如果被对手将他研究得十分透彻，他就离死不远了呀。确实如此，夏想点了点头，看不出古秋实在李丁山提名之上有什么立场，就实话实说。何江海的事件到此为止，有利于齐省的安定团结的政治局面。何江海下台容易，要是下台之后还不放过的话，齐省本土势力十分庞大，省委的工作以后会遇到更大的阻力，会很难继续开展下去，也会让齐省许多人对中央有不好的看法呀。夏翔的意思已经很明确了，就是明白无误地告诉顾秋实，希望事情到何江海下台为止。古秋实沉默了片刻，神色有点凝重，过了半晌才说：“想想啊，对于齐省局势，总书记有不同的看法呀。”夏想心中大惊，如果总书记不支持他的做法，将会是最大的变数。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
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何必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2集。还真是如此。汽车平稳地行驶在高速公路之上，除了轮胎摩擦的震动的声音传递到车内之外，外面的风声几乎听不到，可见隔音效果之好。越是高档的汽车，隔音效果越好，但同时对于晕车的人来说越是折磨。一般晕车的人不晕拖拉机，就是因为拖拉机够颠簸，够拉风。车内的气氛就一时有点沉闷。古秋实其实并没有太严肃的表情，只是微微有点淡然罢了。他沉默了一小会儿，才又说道：总书记在何江海的问题上啊，没有看法，但在谁接任鲁氏市委书记的问题上，有不同的意见呢。此话一出，夏想在暗中长出一口气，他还真担心总书记也想继续追究何江海的责任。倒不是他真的一心袒护何江海，而是深知一个虽然粗俗但却实在的道理：狗急跳墙。何江海在齐省盘踞多年，不是没有历史原因，现在何江海一退到底，袁旭强也提前退下，再加上现任省委书记和省长都不是齐省人，中央对齐省的用心已经一目了然，就是要打破齐人治齐的怪现象。夏想之所以决定力保何江海安然退下，并非他真心要和平民一起合作，也不是他心慈面软，而是他深知凡事宜徐徐图之，不可一蹴而就，否则有可能会收到恰得其反的效果。因为在上市的齐省一直没有打破齐人治齐的怪圈，现今的齐省和另一个时空的齐省已经大有进展了。此时已适当放缓脚步，而不是继续高歌猛进。物极必反，何江海和袁旭强两个齐省领军人物先后退下之后，齐人帮派群龙无首，会慢慢的实力大减，再用温水煮青蛙的手段慢慢化解，最终才能达到真正想要的目的。而如果让何江海下台还不算完，还要秋后算账，再加上清算，夏想很是担心齐省庞大的中层本土势力会在忍无可忍之余奋起反抗。不要以为新形势下就没有反抗的情况出现，照样有，只不过花样不同罢了，不会消极罢工，也不会阳奉阴违，只需要联合起来制造几起不大不小的群体事件就行了，绝对让你吃不了兜着走。你又不可能查实谁是幕后主使，因为你将陷入到人民战争的汪洋之中。在老乡观念非常强烈的齐省，如果用不好齐省本土干部，别说工作难以为继，甚至会有各种意料不到的意外发生，让你束手束脚，让你无计可施，让你别说有政绩了，不弄得灰头土脸就真的不错了。夏想深层次的想法并没有对任何人透露，他也清楚总书记之所以赞成何江海事件到此为止，也是基于同样的考虑。但总书记不同意李丁山接任鲁氏市委书记，就不知道是出于什么样的考虑了。但总书记的出发点并不重要，重要的是李丁山的政治素养并不入总书记的眼。或许也是因为李丁山在出入齐省之时太过激进或是冒进的缘故，
才间接引发了一场盐业战争。就让在总书记级别的高层眼中，李丁山不够成熟稳重，也缺少副省级干部应有的城府。鲁市是省会，位置十分关键，鲁市市委书记一职比李丁山现任的分管几摊子的副省长重要多了。一个是主持全面工作的一把手，一个是副职，在常委会排名靠后的副手。两者所差的不仅仅是排名靠前几名，而是有相当大的区别。其实，在何江海提议李丁山担任鲁市市委书记之时，夏翔表面上不置可否，心中却认定，恐怕李丁山的提名很难通过任命。先不提中组部的意见，不提吴才阳对李丁山是否感冒，就是总书记也未必会认可李丁山的转任。虽然李丁山能来齐省担任副省长本是总书记的授意，不成想还真是如此。应该说他人还没有真正进京，总书记不想李丁山转任鲁市市委书记的意思已经传达到耳中。由此可见，总书记对李丁山的所作所为多有不满。夏翔沉吟片刻，我晚上啊要和吴部长见上一面。作为中组部的部长，在提名副省级干部的问题上发言权很大，吏部尚书不是虚名啊。虽然正省级要听上头授意，但副省级的筛选，中组部也许决定不了谁上，但谁下还是有足够的权威的。就是说吴才阳一言而决，说是李丁山不符合提拔为鲁市市委书记的条件。一般而言，李丁山的提名就会被直接排除在外，就连总书记也不好反驳吴才阳的意见。开玩笑吧，一个堂堂的中组部部长连否决一个副省级干部提名的权利都没有吗？古秋实点头，因为夏翔不问理由，不无条件地袒护李丁山，直接点名要从根源上阻止李丁山的提名，确实有当机立断的优秀品质，初步具备了一个政治家的潜质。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古秋实拍了拍夏翔的肩膀，人情不能代表政治啊，许多事情要从大局出发，丁山同志还是适合担任副职啊。古秋实还是没说总书记想提名谁担任鲁市市委书记，他不说夏翔就不问，问了不但冒失，还会显得失礼而多疑。哈哈，对了，古秋实又笑了，等于是结束了先前沉重的话题。总书记啊，很欣赏宋朝度。刚才的气氛有点沉重，夏翔不但不觉得压抑，反而很是轻松。因为古秋实提出否决李丁山提名之时，是以凝重而慎重的态度，郑重其事地对他说出，背后的含义就是对他的尊重和重视。如果很轻松随意地提出，反而是并不在意他的情绪的表现，也说明总书记也不愿意他的心里有什么疙瘩。总书记欣赏宋朝度表明了两层含义，一是总书记支持宋朝度入局，二是在宋朝度入局之后的工作安排上，总书记会适当倾斜。以宋朝度的为人和能力，总书记多接触之后对他有欣赏之意，完全在夏翔预料之中，同时也表明总书记是以能力识人，同样是夏翔的故交，宋朝度上李丁山下就是对事不对人了。古秋实一直送夏翔到吴家大院，
他也知道夏翔此来是为了看望傅老爷子，在此事上并没有多说，只是在提完李丁山问题之后又特意强调了一句：齐省啊，还是安稳一些好，省委马上就要换届了，防止有心人利用河江海事件大做文章啊。齐省班子现在很完善，中央不会大动的。一句话顿时提醒夏翔另一种可能，就是反对一系有可能想将河江海事件闹大的深层含义，并非仅仅是为了以泄私愤，而是为了更大的图谋。比如如果齐省各地火起，就可以借机提议调离邱仁礼，从而全面掌控齐省。好计谋啊。夏翔挥手告别古丘时，心中就更是清晰地勾画出下一步的轮廓，禁不住地一阵冷笑，想不出一点力气就利用别人之手达到政治目的，固然是每个政客心目中最理想的借刀杀人之计，可惜的是用在别人身上还行，想利用他还真是打错了算盘，认错了人。夏翔提前来京一天，因为他要在看望傅老爷子之前先做好三件事情。其一就是要和傅老爷子以及吴才阳见面，谈及齐省局势以及李丁山的下一步。基本上在古丘市送他前来的途中，李丁山的命运就敲定了，也就是说夏翔第一件事情已经完成了。正值中午时分，吴家大院远离喧嚣，虽然阳光很毒辣，但置身于安静的树荫之下，还是让人不由自主的心生清凉之意。难得呀，真是难得呀。夏翔的心境一下子就恢复了平和，对于反对一系的精心算计也不再有一丝怨气。俗话说，不怕贼偷，就怕贼惦记。现在好了，他已经知道有人要偷他什么了，只需要看好相应的口袋就好了。出来迎接他的不是老爷子，更不是吴才阳，也不是连若汉。连若汉人在国外，怎么也不可能会回来，而是一个小小的人儿，连夏。连夏一开始和夏冬一般高，现在却在身高上输给了夏冬。夏冬现在是微胖健壮，而连夏瘦弱文质彬彬，两个小子呈现出截然相反的发展趋势。奇怪的是，夏冬的妈妈曹淑黎比连若汉还稍矮了一点，而连夏却长不过夏冬，可见基因问题也确实复杂得很，不能一概而论。连夏跑得飞快，一头扑到夏翔怀中，大声叫道：爸爸。和夏冬见到夏翔有点含蓄不同的是，或许是因为连若汉出国的缘故，连夏对夏翔的依赖加深了，和夏翔之间也是父子情深，毫不亚于夏翔和夏冬之间的感情。都说儿子和妈妈亲，在夏翔身上的体会却是两个儿子都和他十分亲近，也让他大为欣慰，同时也难免在曹淑黎和连若汉面前自得一二。连夏似乎又长了身高，不过好像又瘦了几分。抱了抱儿子，夏夏就和连夏手拉手地向里迈步，一抬头却见吴才阳站在台阶之上，一脸淡然笑意。见吴才阳脸上洋溢的亲情和亲切，一瞬间夏夏想起以前的种种，不禁感慨万千。又见吴才阳向前迈出一步下了台阶，能让中组部部长降阶相迎，夏夏知道他算是真正迈进了吴家的核心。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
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何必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3集，家事国事。吴彩阳从对他抵对，想将他斩落马下，到勉强接受他的存在，再到怀疑他想接受吴家势力，中间经历了多少曲折和漫长的过程。再后来，吴彩阳对他插手吴家家族事务不再持怀疑态度，但对他和连若汉之间的关系依然持不太接受的态度。也可以理解吴彩阳的态度，身为一个父亲，都很难接受女儿没有名分地跟了一个男人。尽管女儿自己很快乐，尽管这个男人名叫夏想，是一个十分优秀的男人，再尽管女儿对他这个父亲的态度一直很冷漠，但以上都不妨碍一个父亲对夏想这个男人贪心的不满。因为在女人问题上，吴才阳虽然离过婚，但却没有犯过错误。其实如果真要说到细节问题的话，连夏还真没有当着吴才阳的面叫过夏想爸爸。一直以来，连若汉也好，夏想也好，都尽量避免让夏想和连夏同时出现在吴家。因为和梅婷还必须叫夏想干爸不一样，连若汉一直没有避讳的一点是，他让连夏从小就叫夏想爸爸。今天是夏想第一次和儿子手拉手，也是第一次儿子大声地当着吴才阳的面叫他爸爸，更是吴才阳第一次没有任何不快的表示，而且十分欣慰地看着他和连夏之间的亲情互动。也让夏想在感慨万千之余，心中第一次在吴才阳面前心生家的温暖之感。他在吴才阳面前很少意识到吴才阳是他儿子的老爷，而只当吴才阳是中组部的部长。但现在吴才阳第一次露出温和而亲切的笑容，终于让夏想感受到了在吴才阳身上从未体验过的亲情。连夏甩开夏想的手，又飞奔到吴才阳的面前，甜甜地叫了一声：“老爷。”哎，吴才阳忙应了一声，伸手抱起了连夏。八九岁的连夏虽然瘦，也有60多斤了，吴才阳还能一下子抱起，也下了力气啊。也是啊，吴彩阳到目前为止也就这么一个外孙，虽然连若汉又怀孕了，但是儿是女还不清楚。不过已经清楚的是，连若汉会将未出世的孩子留在国外培养，不回国。也就是说，吴彩阳除了眼前的连夏之外，没有别的指望了。不疼才怪呢。吴彩阳再是中组部部长，他也是一个老人了，隔辈亲的现象在谁的身上都可以应验，不管他是贩夫走卒还是高官权贵。来了。吴彩阳淡淡地冲夏想打了一个招呼，完全是以家人的口吻了。来了。夏想也很是散淡地回答了一句，完全是以晚辈的口气。吴才阳放下连夏，连夏一溜烟又跑了。夏夏忽然才醒过味儿来，今天不是周末，怎么连夏没去上课呢？吴才阳猜到夏夏的疑问，说道：“连夏感冒了，今天刚刚好啊，老爷子非让他再休息一天再去啊。”然后当前一步朝院中绿荫之处走去，夏夏会意跟在吴才阳的身后。此时老爷子应该正在午休，而吴才阳此举显然是有话要对他说。
坐在以前老爷子最喜欢坐的藤椅之上，吴才阳一脸休闲。难得他今天特意在家，没有上班，虽未明说，也肯定是在特意等候下饷。若汉在国外，也不知道好不好啊。吴才阳第一句话不是国家大事，而是家事。说来，夏想和吴才阳的对话次数也不少了，却几乎没有面对面的谈论过连若汉。今天吴才阳主动提及，也是他在夏想面前真正卸下伪装，露出了真实的一面。夏想也知道连若汉和吴才阳之间的父女关系虽有改善，但可能还是隔阂太久的缘故，一直达不到融洽的地步。连若汉出国之后，和吴才阳之间的联系之少可想而知。吴才阳也老了，就算明年能进常委，成为国内最高的几人之一，回家之后，他也只是一个普通的老人，也需要亲情的呵护，也需要家人的陪伴。唯一的一个女儿和他不和，一直不肯和他亲近，对他来说也是难言的心痛啊。若汉还好啊，他很有本事，我都不操心了。夏翔故意说的轻松一些。若汉手中是有点钱的，但在国外开销大，也不知道够不够花呀。天下父母心都是一样，儿女再大，在他们眼中终究还是孩子。吴才阳很关心连若汉的生活。你在经济方面呢，一直自律，如果有需要钱的地方，尽管开口啊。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夏翔有点感动，吴才阳在他面前第一次提到钱的问题，证明确实从内心深处将他当成了家人。他和吴家接触这么多年来，从未有过一次向吴家提过任何要求，包括金钱方面。时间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同样时间也是检验人品的唯一标准。不过让夏相也感到哭笑不得的是，吴才阳有政治眼光，也有很高的政治智慧，但却在识人方面还有所欠缺，或者说不会暗中调查别人。他暗中拥有江山房产，单是一个江山房产可以直接操纵的资金就有10亿以上。虽然他的手法很隐蔽，但如果吴才阳真要细心调查的话，就算不是查得清清楚楚，也多少能查到一些指向他的线索。显然没有，也证明了吴才阳为人有正直的一面。更好笑的是，吴才阳还以为连若汉会缺钱花，以连若汉的实力，要说他缺钱，全世界都笑了。不过夏想在暗笑之余，还是为吴才阳的爱女之心感到欣慰。毕竟连若汉是他心爱的女人，毕竟吴才阳是连若汉的亲生父亲。哦，若汉不缺钱的，我也问过他，他的能力吴部长可能想象不到的。夏想还是含蓄的一说，又说，我也不缺钱，谢谢吴部长的关心。吴才阳摆了摆手，家事谈完就又谈起了正事。齐省的问题啊，和江海的问题，你打算怎么办呢？以前夏翔和吴才阳之间也没少谈论政治大事，但大多时候只是泛泛而谈，很少具体到一件事情之上具体而微的讨论。今天吴才阳开口直接落到具体事件之上，可见齐省局势已经牵动了中央高层所有人的心。
夏翔在吴才阳面前不会说假话，微一思忖，说道：李丁山不适合担任鲁市市委书记，何江海事件到何江海辞职为止。吴才阳微微一愣，随后又摇头一笑，伸手拍了拍夏翔的肩膀：你真是一个见风使舵的高手啊，风向转变的也太快了。我还以为啊，你会因为和何江海以前的矛盾而非要不依不饶呢。夏想笑了：我是年轻了一点，但肯定不会意气用事的。以前和何江海的矛盾嘛，是对事不对人的，现在何江海事件到此为止，也是对事不对人，一切的出发点都是为了齐省大计啊。好。吴采阳用力一拍夏翔的肩膀：我还担心呢，你会绕不过弯呢，没想到你自己已经理顺了思路啊。夏翔啊，齐省一任你比以前成熟多了，我很欣慰啊。哦，谢谢吴部长的夸奖，我需要进步的地方还有很多。夏翔下意识的就谦虚了一句。吴才阳哈哈一笑：又没有外人呢，你就不用在我面前拘束了。在夏翔面前，吴才阳第一次少见的露出了非常随意的一面。更让夏翔吃惊的事情还在后头。你也知道啊，品都市委书记李荣生是团系的人马。吴采阳非常罕见地和夏翔直接讨论起了国内和齐省的政局，也不知道是否和傅老爷子的病情以及国内下一步的局势有关。品都作为齐省一个重要城市啊，两个副省级城市之一，具有非常重要的战略作用啊，可以有效地对鲁市以及齐省省委形成牵制啊。而齐省问题由来已久，中共一时也难以根治啊。也不是说中央一定反对齐人治齐，问题在于啊，只要齐省省委的高层不对中央的政令消极应对就行啊。伟大不掉的情形曾经出现在岭南省，所以自2000年以后，岭南一把手再无岭南人担任。齐省虽是第二经济大省，但也不知道是有意为之还是出于政治上的考量，齐省省委书记只有一任政治局委员兼任的先例，此后一直没有。其实凡事都会遵循纲举目张的道理，想要让齐省听话，只要省委书记和省长与中央一心即可。在另一个时空，齐省在夏翔时期，省委书记和省长还是齐人，是为特例。而现在，省委书记和省长都是中央空降。实际上，中央已经为化解齐省困局，掌握了足够的主动权。但齐省中层的齐省干部才是根本呢。其实，各省中层干部也大多数是本省人。只有副省以上才会从外地交流，和其他省份相比，半陆地半海洋的齐省地域观念十分强烈，有一定的排外情绪，才是齐省外来者哪怕是省委书记和省长工作也很难开展的根本原因所在。所以啊，总书记想借此机会将鲁事业一并掌握，如果两大副省城市互相呼应。吴才阳纵论国内大事和齐省大局，一语中的，为夏翔的下一步指出了一条虽不平坦但却步步为营的大道，一条足以制衡反对一系并且顺应总书记之意，同时达到平民一系的满意的阳光大道，也让夏翔眼界大开，而得吴才阳之助更是如虎添翼。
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何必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4集，吃饺子。一谈就和吴才阳谈了一个多小时。吴采阳在夏翔眼中的形象一向是严肃有余，亲和不足，并且不够和善。和他说话时也多是以公事公办的口气，或者是以上级的态度。今天是第一次以家长里短式的对话纵论大事，也第一次让夏翔对吴采阳的政治理念初窥门径。夏翔一直认为吴采阳作为家族势力的代表人物，政治上保守有余而进取不足，又因为身为组织部长的缘故，只关注人事斗争而对民生疏忽。不料当吴采阳借齐省局势，借河江海之势有可能引发的一系列后果阐述了他的看法和应对之策时，夏翔才知道他以前还是不够了解吴采阳。其实吴采阳是一个有抱负也有理想的政治家，他也希望社会安定，百姓富足，也希望国家强大，经济发展。他也痛恨贪官，虽然身为党内最高人事管理机构的一把手，却毫不避讳的作为执政党的各种弊端，甚至连致命缺陷也直接摆开了说，充分显示出一名有涵养有担当的政治家的风范。夏翔暗暗佩服。其实接触过中央党校和社科院专家的夏翔也清楚，党的高层以及幕后的智囊都很清楚制度的缺陷带来的种种社会问题不可避免，也在努力摸索一条更好的更适合的道路，而不是仅仅仿效西方的三权分立。因为国情不同，百姓政治觉悟不同，未必选举就能真正带来民主。民主不是口号，不是几张选票就能带来的觉醒。18个路人对一名被汽车碾压的小女孩视而不见，冷漠到了令人发指的程度，如果将选票交给他们，他们会认为手中的选票是必须认真对待的民主吗？连生命都漠视的人和他们谈论民主，和对牛弹琴有何区别呢？再有接受采访的穿着裤衩的路人问他对社会现象有何看法，他只回答说他只是打酱油的，干他何事呢？一个民族连身边的事情都可以漠不关心，事事都以打酱油来对待，你还能指望他们投出神圣的一票吗？吴采阳身为家族势力的代表，其实也一直对国内财富分配严重不均深感痛心，和不少官二代富二代的只管我生活的花好月圆，哪管你们平民臭气熏天的观念不同的是，他的理念之中颇有天下为公的无私的一面。尽管在夏翔看来，吴采阳的无私是建立在自己风光无限的基础之上，但也值得赞颂。就如穷则独善其身，达则兼济天下理念一样的是，一个人只有在自己丰衣足食的情况之下，才有余力谈理想谈抱负。吴采阳的想法很朴实也很真实，在他看来，一个人不可能超然于百姓之外而独自幸福的生活，就如自己将别墅建造的金碧辉煌，一出门就是哀鸿遍野，就是垃圾遍地，会有什么幸福可言呢？社会是一个大家庭，
个人拥有再多的财富，再高的社会地位，如果不能建立在和百姓同分享共欢乐的基础之上，就和建造在沙滩上的高楼大厦一样，早晚倒塌。再以京城的环境污染为例，高官权贵可以划分势力范围，可以不让百姓进入特权之地，可以在人工小环境里面享受安静，但除非你不出门，出门必堵车，就算有警车开道，也需要时间和精力。再有，躲到哪里也躲不开的大气污染，再有特权，也是在同一片蓝天之下，呼吸着同样污浊的空气，高人一等的感觉还有多少呢？只是许多人不去深思其中的道理，认为可以凌驾于人民之上。在现在地球都成了一个家庭的今天，谁能逃脱得了日益严重的温室效应和永远达不成共识的废气排放协议呢？一个真正的政治家，在提高自身素质的同时，在引导百姓正确的方向的同时，更要有心系苍生、敢为天下先的勇气和决心，在其位谋其政，愿为国家的未来、民族的振兴和百姓的幸福奉献毕生的心血。如果说吴才阳的侃侃而谈让夏强看到一个他从未发现的忧国忧民的吴才阳的形象，那么具体到其省局势之上，吴才阳稳中求进的政治理念就更是一览无余地展现在夏想面前。吴才阳不但完全赞成其省局势到河江海为止，还反对衙内明里暗里对其省局势的插手，更反对千江集团到鲁氏投资，因为吴才阳心目中理想的鲁氏市委书记人选是李彤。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审》。李彤身为齐省人，由他担任鲁氏市委书记，更容易为齐省人或者说鲁氏人所接受。再加上李彤又是市长，接任市委书记又顺理成章。主要还有一点，李彤执政思路比较稳妥，虽稍显保守，但也说得过去。更有一个不为人所知的秘密是，李彤不是总书记中意的人选，但他却是吴才阳的嫡系。当吴才阳告诉夏相实情时，夏相着实吃了一惊，因为李彤从未说过他和吴才阳之间密切的关系，而吴才阳竟然在鲁氏也有一个隐藏至深的嫡系，若非吴才阳亲口说出，夏想也不知会蒙在鼓里多久。也为夏想又上了生动的一课，政治之上，你永远不知道你的朋友或对手的后面到底站着的人是谁。吴才阳笑着拍了拍夏想的肩膀，很是坚定地说了一句，哈哈哈，李彤的事情啊，现在还没有一点风声传出啊，连他自己都不知道。不过我相信呢，他会如愿的，也请你转告古秋实，我会支持总书记提名的鲁氏市长人选，还有齐省政法委书记人选。吴才阳的话有两重含义，一是卖了夏相一个不小的人情，让夏相提前暗中向李彤打个招呼，一旦事成，李彤会很清楚其中发生了什么，会认为夏相替他说了好话，他就会自认欠了夏相的人情。二是吴才阳心意已决，不管总书记想提谁上来，他都要坚持李彤的提名，但会在市长和河江海继任人选上做出必要的让步。夏想再一次成为最关键的桥梁，同时
也为他今后和李同京城合作打下了坚实的基础。其实提前一天来京城，夏翔本意就是见见虎秋实，在侧面听听吴才阳的口风，然后再和吴老爷子聊聊傅家今后的局面。第一件事情顺势完成，第二件事情出乎意料。吴才阳在他眼中变了许多，或许没变，只是在他面前终于流露出了最真实的一面罢了。就让夏翔意外收获了许多，也更让他对今后如何在齐省自处和出手心中主意大定。说话间才发现已经下午一点多了，夏翔才想起只在飞机上吃了一点东西，早就饿了。然后儿子就蹦蹦跳跳地跑过来了，上来就抓住夏翔的手。爸爸，太老爷叫你去吃饺子呢。又冲吴才阳说道，老爷你也一起来。哈哈哈，好，吃饺子。吴才阳呵呵一笑，伸手牵住连夏的手。你爸爸最爱吃饺子了，是不是？此时的吴才阳在夏翔眼中还真是一个和蔼可亲的长辈，也第一次让他产生了亲切之感。没想到吴才阳连他爱吃饺子也知道，确实不容易啊。想想几乎整整花了10年的时间才打开吴才阳的大门，人生有几个黄金10年呢？不过也值了，谁让他是连若汉的父亲呢？随后吴才阳又说了一番话，才更让夏翔惊讶加无语。听说夏冬和总书记的孙女关系不错呀。吴才阳边走边说，那小子可比连夏有心眼啊，和你很像，也比连夏更独立，我看是个好苗子啊，以后啊你也让他多来家里，我挺喜欢他的。夏夏确实震惊了，一直在他眼中板着脸严肃过人的吴才阳今天是怎么了，家长里短的说个没完，连让夏冬来家里也主动提及，不但一点也不避讳他和连若汉之间的事情了，还能接受夏冬，确实是让他怎么也想象不到的巨大改变呀。又一想，夏翔不免感慨，多少猜到一点什么，因为他一下子从吴才阳出人意料的唠叨之中意识到了一点，吴才阳老了。傅老爷子的绝症让吴才阳看开了许多，也看透了许多事实，知道人生无非过场，总有落幕的一刻，与其刻意逃避已经发生的事实，不如坦然面对，或许还能多一些开朗。说到夏冬，夏翔不免有话要说，因为在上飞机之前他和曹书礼才通过电话，曹书礼得知他要来京城，告知了他一个好消息，齐阿姨要见他。有曹书礼出面陪夏冬，再说夏冬和小玲之间的矛盾冲突已经化解，齐阿姨见他还有何事呢？曹书礼没说，却强调齐阿姨说了一定要见他，就让他颇为无奈，只能说尽量安排出来时间了。到了房间，吴老爷子已经满面笑容，并且精神抖擞地坐在主座之上，虽然现在吃午饭有点晚了，但饿了就要吃饭，是人的天性，也就不必计较太多了。夏翔就十分高兴地和老爷子吴才阳坐在一起吃起了家常饺子。夏翔在吴家吃饺子，京城衙内的部分产业被阿的臣和杨威的出手包了饺子，算是夏翔送给衙内的第一份大礼。而在鲁氏，周鸿基的第一次出手也一口吃到了一个家生的饺子。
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喝碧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5集，周鸿基的图谋。夏想在京城的时间安排得很紧，初步安排是下午和阿那臣杨威见面，针对狙击和包抄大计碰头，并商议下一步的动作幅度。晚上如果可能和齐阿姨见面，听取齐阿姨关于夏冬问题的若干指示。第二天会和邱旭峰、梅小林一起动身前往傅家看望傅老爷子。至此京城之行圆满结束，下午或晚上返回鲁市。但计划往往赶不上变化，先不说夏相在京城的忙碌，再说在夏相刚刚离开鲁市不到半个小时，周鸿基就决定出手了。因为周鸿基虽然在鲁市的方方面面影响力很弱，但也不是没有一点发言权，况且他还有孙锡民的帮助。作为省长，孙锡民上任之后虽然低调，但依然有不少中层干部前来主动靠拢。毕竟省长是齐省二把手，执掌行政大权，齐省又是经济强省，经济发达的背后，省长在经济问题上的拍板权就更彰显权力。前来主动靠拢的官员之中，尤以鲁市为多，近水楼台先得月，鲁市市委市政府因不入丘人礼之眼而晋升无路者大有人在。所以在孙锡民表面的低调之下，暗中前来拜访他的人也是络绎不绝。择其优者而用之，也有部分人是纪委、司法和公安系统的，孙锡民就介绍给周鸿基认识，由此周鸿基也得不少的便利。和夏想身边有个得力秘书吴天笑一样，周鸿基的身边也有一个还得趁手的秘书周瑞。周瑞本是省委办公厅的人，指派担任周鸿基秘书之后迅速取得周鸿基的信任，也许又因为同姓的缘故，很快就建立了还算牢固的信任关系。其实早在何江海事件爆发之前，周瑞就已经为周鸿基鞍前马后暗中策应了许多事情，成为周鸿基最得力的助手。周鸿基对周瑞的信任堪比夏相对吴天笑的信任，同时周瑞的精明和能干不比吴天笑差上多少，也让周鸿基如虎添翼。再加上周瑞也是鲁市人，和鲁市市委方面有一定的关系网，周鸿基就认为有周瑞出面，再加上孙锡民引荐的关系，还有他自己在鲁市的布局，应该趁夏相不在的时候从容打开第一步的局面，问题不大，难度也不大。周鸿基就开始着手了。想让何江海不但一免到底，还要一败涂地的关键点在两个人身上，一是赵牡丹，但赵牡丹的招式已经用老，他的信用被上次网络事件曝光之后已经破产，中纪委想借赵牡丹之口咬出李丁山，最后只能不了了之，不敢采信赵牡丹的口供，也是因为怕成为笑柄，所以再拿赵牡丹来说是来咬何江海，可能会收到恰得其反的效果。话虽如此，赵牡丹却又是一个绝佳突破口，不用就可惜了。周鸿基求胜心切，
还是暗中让人接触了赵牡丹，第一次却是无功而返。赵牡丹吃过几次亏之后，现在谁也不信了。周鸿基不甘心，认为肯定是夏相在暗中控制了赵牡丹，等夏相一走，就立刻再次暗中和赵牡丹进行接触，并且准备许下重诺，对赵牡丹威逼利诱，试图趁夏相不在之时，及时的打开第一个突破口，哪怕很微弱，也算是初步胜利。不料，大大出乎周鸿基意料的是，先是暗中接触赵牡丹的人遭遇到了前所未有的阻力，因为陆华成下令，赵牡丹案件由他主抓，别人都不得插手，没有他的发话，除了戴季晨之外，其余人等不得介入到赵牡丹的案件之中，更不能提审。其余人等的意思是，其他副局长也无权过问。形势大紧呐！怎么回事？前几天陆华成还没有明确赵牡丹案件是专案专办，怎么一眨眼成了他一人主抓的案件了？难道是夏想的布局吗？周鸿基大为郁闷，更让他郁闷的事情还在后头。好不容易费尽力气，总算绕过数个关卡，突破了陆华城的封锁，成功的见到了赵牡丹。结果赵牡丹一见是他的人，只托人转告了他一句话，就转身而走，态度十分无礼。请转告周书记，别枉费心机了。周鸿基听了之后，气得差点跳起来。什么东西，一个婊子也敢对他呼三喝四的。但气归气，却没有办法，毕竟案件不归他经手，他也不可能因为赵牡丹的一句话而去做一些什么事情出来，就太丢份了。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冷静之后，周鸿基才蓦然惊醒，还真是夏相防范他所采取的后手不成吗？除了夏相，就只有邱仁礼对市委方面有强有力的影响力了。但邱仁礼毕竟是一把手，始终摆出置身事外的高姿态，那么说就只能是夏想的手段了。夏想是为了大权独揽，将一切都掌握在自己手中，还是为了防范他呢？周鸿基蓦然心惊，更让他心惊的是，第一步失效之后，第二步派人和朱振波接触，却发现连人都找不到了。市纪委暗中将朱振波再次转移到更秘密的地点，连他专门派出的省纪委副书记穆正一出面，何改立也是含糊其辞，就是不肯说出朱振波的下落，也不正面回答穆正一的问题，反正就是以官场上的油滑来应对，让穆正一有力无处使，只好悻悻返回。如果说在赵牡丹的事件上碰了壁，那么在朱振波的问题上就相当于踢在棉花之上。在官场老油条何改立的面前，穆正一虽是省纪委副书记，但实际上实权还没有何改立大，又对何改立没有任何制约，他输得不远呢。周鸿基心有不甘，左思右想之后，还是忍不住拉下脸面，主动打了一个电话给何改立，提出省纪委有问题要找朱振波核实，希望市纪委能够配合一下工作。何改立的态度很端正，语气很恭敬。周书记，请放心，市纪委一定会配合省纪委的工作，不过针对朱振波的问题的调查取证工作现在正在关键阶段呢，又因为受到打黑扫恶的冲击，必须要采取必要的保护措施。
等市纪委完成了必要的取证工作之后，一定会将人送到省纪委的。朱振波是市公安局副局长，又是先由市纪委双规，由市纪委调查取证符合程序，省纪委也不好直接强行要市纪委交人。毕竟周鸿基想要调查的事情和何江海有关，而何江海的问题又不在省纪委的权限之内，不能明借何江海的问题来向市纪委施压。周鸿基只好吃了一个哑巴亏，才知道地方上的官员耍起滑头来，绝对让你拿他一点办法也没有。第二步，也是针对第二个关键人物的出手，又以失败告终。周鸿基心中隐隐怒火升腾，毫无疑问，绝对是夏翔背后的手笔，防范他的意味一览无余，想都不用再想。不管夏翔是出于什么想法，反正在何江海的问题之上，夏翔处处比他抢先一步，已经先机在手。周鸿基至此才清楚一点，在齐省他想要做成什么事情还真是绕不过去夏翔啊。虽然先前和夏翔谈判之时，他对夏翔的态度十分友好，同时也在衙内面前口口声声地拔高夏翔的重要性，一半也确实是认为夏翔的重要性无可替代，另一半也是为了显得他面上有光。毕竟夏翔越重要，就越能显示出他的高超手腕，因为他和夏翔之间的合作十分密切。但实际上在内心深处，周鸿基佩服是佩服夏翔，也有不服气的一面，认为其实绕过夏翔，许多问题他也能凭借自己的力量从容地解决。也是在夏翔刚刚离开齐省，他就立刻动手做出不由夏翔出面而自己独自解决赵牡丹和朱振波的决定的根本原因。但在接连遭遇阻力之后，周鸿基多少有点恼羞成怒，任何人在面对失利之时都会迁怒于别人，他也不例外，就认为在他对夏翔无比信任的背后，是夏翔对他一再的提防，才让他接连受挫。夏翔啊，太过阴险狡诈，太小人了。周鸿基冷冷一笑，他还有杀手锏。夏翔不要以为控制了赵牡丹和朱振波他就无计可施。是，确实是赵牡丹和朱振波是最关键的两个棋子，但不要忘了他手中还有汤世成和谢少海。作为盐务局的正副局长被双规之后，现在案件还在纪委手中，本来证据确凿，准备提交到司法机关时，却意外出现了衙内的车祸。周鸿基敏锐地意识到，要将汤世成和谢少海案件压下，以后说不定会有大用。现在看来，当时的决策无比英明，否则等进入司法程序之后，将人移交到检察机关，再想从汤世成和谢少海的口中供出何江海的各种事迹就麻烦多了，而现在却是简单多了，只要再继续深挖下去，不愁两人不咬出何江海。真是形势比人强啊，当初被迫将汤世成双规，现在却又成了关键点，世间真是变化难料啊。周鸿基感慨之余，决定不再舍近求远，而是收回战线，集中火力攻克汤世成和谢少海。不信何江海没从盐务局捞上几千万，不信盐务局几十栋别墅中没有何江海的一栋。就在周鸿基加紧重新提审汤世成之时，他又得到一个意外的消息，原省委招待所服务员龚小静手中掌握了大量的何江海的犯罪证据，但龚小静本人却已经辞职，
现在人在燕市。周鸿基大喜过望，当即决定去燕市抓人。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何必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6集，好好玩一把牌。如果时光可以倒流，周鸿基绝对会收回前去燕市抓捕龚小静的成命，因为此举让他追悔莫及。但现在周鸿基信心十足，因为在他看来，龚小静将是第三个关键人物，也是最关键的一个。因为他收到的信息显示，龚小静手中的证据不但可以将何江海拉下马，还可以将何江海置于死地，永远无法翻身。还有一点，据说龚小静手中的证据不仅仅指向何江海一人，还指向了省委数名本土势力的高官。如此一来，只要龚小静在手，不但何江海要倒，其省本土势力也会在他的掌控之下。周鸿基大喜过望，也是周鸿基到底初出京城经验不足啊，欣喜若狂之下却没有深思，如此重大的线索夏翔怎会没有察觉呢？或者从另一个角度分析，龚小静为什么不去别处，偏偏去了燕市？难道其中没有什么值得推敲的地方吗？但兴奋之中的周鸿基只以为不过是巧合罢了，因为龚小静是燕省人，回燕省的话，在燕市打工才是最合适的选择，而他人在齐市大厦，也不过是又一次偶然的巧合罢了。之所以得出以上判断，也是因为周鸿基并不认为夏相会强大到连龚小静也控制在手的地步，因为龚小静和夏相之间并没有过任何接触，夏翔也不可能是神仙，神机妙算，知道龚小静的所作所为。周鸿基迈出了非常关键的一步，一大步，也是无法回头的一步。周鸿基正在紧张布局和出手的时候，远在京城的夏翔，在和吴老爷子谈了一下午之后，晚间时分，和阿那陈、杨威以及萧家、从凤在京城悦然居悄然见面了。悦然居是萧家的产业，安全自不用说，也方便。几人来到悦然居最高档的豪华房间之中，正对外面人工建造的一处假山和不过几百平米大小的水池，就算是临水而坐了。京城和燕市一样，是个缺水的城市。说句大实话，如果没有燕市和燕省每年源源不断地提供京城大量水资源，京城一半人将会连水都喝不上。大凡缺什么的地方就喜欢炫耀什么，燕市一些小区起名为水云间，起名为春江花月。失意是失意了，其实水云间周围除了一条经常干涸的百姓河的臭水沟之外，就是尘土飞扬的二环路，其实称之为尘土间更为贴切。而春江花月就更是夸大其词了，如果有广告法的话，购房者倒可以告开发商虚假宣传，因为所谓的春江花月，花草是有，月亮也有，却没有春江。当然了，如果说在小区之间开凿一条三米宽、百米长的水沟也可以叫做春江的话，你可以当开发商的宣传是放卫星。
夏翔因为是建筑行业出身，也介入过房地产，知道一些脸上贴金的虚假宣传，其实是为了卖高价。想想百姓真是可怜呢，除了忍受无法承受的高房价之外，还要被开发商随意调戏，挖一条和农村浇地用的水沟没区别的水池，再弄几块破石头堆在一起当假山，然后就是园林景观，房价就可以每平米多加200元，然后物业费就可以在每平米2元的基础上再多加2元的维护费用。挖的不是水沟啊，是收费陷阱。就和衙内在七省出资高价收购达财集团的股份，在京城也是打出合作的幌子，试图吞并萧家的产业一样的事，在花枝招展的名目之下，潜藏的是包藏祸心的阴险狡诈。政治和商业上的手段很多时候大同小异，不过是利用人们贪图便宜的心理好拉人下水，下水之后才知水的深浅，想要上岸却发现脚下全是泥沙，陷入其中无法自拔了。也幸好夏翔以前吃够了沾小便宜吃大亏的亏，现在凡事步步为营，从不认为会有天上掉金子的好事。说实话，刚开始衙内有动静的时候，萧家还险些上当，以为对方真是诚心前来合作，最后在夏夏提醒之下才蓦然惊醒，惊吓出一身冷汗。每天国内不知道有多少公司破产，以萧家的实力，虽然不至于一夜之间就破产倒闭，但一夜之间公司易主的可能性也并非没有。萧家纵横商界十几年，打下了大好的江山，以为从此可以高枕无忧了，以为无人能一口将他的产业吞并，但在衙内出手之后，他才知道面对政治上比他强大的多的对手，尽管对方实力和他相差无几，但因为有政治背景的后台，完全可以利用不合理的合法手段将他十几年的成果顺势拿下，据为己有。因为在神奇的国度，有经济实力再借助政治权术，任何神奇的事情都可能发生。幸好萧家不是任人宰割的羔羊，最主要的是衙内并不知道萧家的背后站着的人是夏想。今天的聚会也是十几年间萧家第一次从幕后走到台前，第一次光明正大的坐在夏想朋友之中，以萧氏产业的所有者的身份参加一次事关大计的经济会议。不过不管众人如何猜测，萧家在人前表现得十分端庄优雅，多年的经商经历让他另有一番情调，但依然掩饰不了他天生妩媚的风姿，和从凤坐在一起犹如花开并蒂莲。也奇怪了，或许是多年相处的原因，萧家和从凤还真的是越来越像姐妹啊。在座几人阿那陈是夏相不打不相识的朋友，年纪也大了，对女色视如平常事，所以对萧家的妩媚和从凤的绰约，于他而言漂亮是漂亮，但已经不过于心了。唯一的好处就是有一个赏心悦目的生意伙伴，也不算什么坏事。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杨威正年轻，难免被萧家和从凤的风姿所吸引，只是他心里清楚，萧家怕是也是夏想的女人吧，而从凤又是许冠华的未婚妻，他也就只能远观和鉴赏而已。
好在自从认识夏夏之后，在女人问题上他也收敛了许多，一心要壮大实力，不再以京城四大花哨自居。今天的会议发起是由他提议，夏翔点头之后迅速召开的，也让他暗自庆幸，认为他在夏书记的心目之中愈加重要了。本来许冠华也想参加会议，却被夏翔婉拒了。夏翔理解许冠华的心思，是想多出一分力，但许冠华还是适合躲在幕后，不宜抛头露面，所以他让从凤劝退了许冠华。现在京城衙内对萧家产业的围攻已经初告一个段落，以衙内全面胜利而告终，暂时停止进攻是正在积蓄实力，准备下次一举拿下萧家两处产业，全是以前从恩德臣手中吞并而来的产业，也是衙内的精明之处。他认准了萧家吞并别人的产业应该是基础不牢，掌控力度不大，可能从容策反公司内部的高层，事实也是如此。萧家当年接手了恩德臣的产业之后，有几名高层并未换人，他们在衙内鼓动之下已经摇摆了。只可惜衙内千算万算怎么也算不到，在他看不见的幕后，不但有夏翔一双眼睛在紧紧地盯着他的一举一动，还有恩德臣的一双黑手也悄然地伸到他的背后。所谓螳螂捕蝉，黄雀在后，就是此意。被衙内策反的公司高层在和恩德臣见面之后，得知恩德臣重出江湖，并且正在下一盘很大的棋之后，立刻表示愿意跟随恩德臣的脚步。恩德臣别看当年是坏人，其实人品也是相当过硬，否则也不会重出江湖之后立刻就一呼百应，有无数人追随。也是夏想现在最看重恩德臣的一点，在夏想看来，品质能力如果让他只能选择其一的话，他选择品质。人无品不立，没有品德的人能力越大反而越是社会的危害。今天的会议就夏想看来具有相当重要的意义，因为今天的会议内容就是下一步如何集中力量反击，要对衙内的吞并计划开始一系列的挖坑挖陷阱，从而达到迷惑衙内，并且让衙内越陷越深不能自拔的地步，最后全面收网，让衙内首尾难顾，一败涂地。所谓首尾难顾，还需要另一个人的配合，而之前夏翔也事先和他打了招呼，不过他在开会，说是会后就打电话过来。一边欣赏外面的风景，一边品尝悦然居的美食，在听恩德臣和杨威关于下一步的从容布局，还有萧家和从凤有条不紊地调动资金，夏翔心中大定，就觉得入口的美食虽然美味，却是越吃越香。再仔细一看，不由哑然失笑，才知道肯定是萧家专门吩咐下去，完全就是比照他的口味所做出的一桌美食。还真是有心了呀，也不管别人是否合口。萧家装的倒是挺像，既不和夏想对视，也不和夏想多说，好像两人之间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不过在座的都是场面人，对于男女之事见多了，谁也不会多猜测什么，更不会多问。今天的会议虽然重要，却开得很是轻松。在热烈讨论半个小时之后，夏翔一直等候的一个关键电话终于打了进来。夏书记，久等了。电话里传来微带兴奋的声音。呵呵，很多年没有玩过了，好吧，也该活动活动筋骨了，
就陪你好好玩一把牌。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喝碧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7集，达财集团正式加入战团。从凤在几人之中显得最惹眼，倒不是她比萧家漂亮多少，而是她的沉静之美。确实，和几年前相比，从凤沉静多了，也让她平添了另一种迷人的风姿。从凤和萧家之美是完全不同的两种类型。如果将萧家比喻为一朵人见人迷的妩媚的玫瑰的话，那么从凤就如傲雪红梅，傲然而立，不可逼视。不知为何，夏强总是想起当年从凤在雪地之中智夺白湛墨的一幕，尽管他没有亲眼所见，只是事后听从凤简单说起，却在心中始终挥之不去的是冰天雪地之中一个女人傲然而立宁死不屈的身影，一直保留在下马区的记忆深处。尽管当年的荒凉之地现在已经是繁华的商业街，曾经的往事早已随风而去，但从凤的毅然决然以及他的坚持和勇敢，一直是夏想心中永远无法磨灭的坚强形象，就如一朵傲雪红梅一般，一直闪亮在下马区的峥嵘岁月之中。从凤还有一个更大的优点，就是清醒。当夏想介绍他给许冠华认识时，也确实是出于为他的未来着想，并且真心希望他有一个好的归宿，毕竟他不同于萧家。夏想还以为他会排斥他的安排，不想他不但迅速地答应了，而且还和许冠华相处得非常不错，就让他十分佩服他的顺势而动。而今天当他和他再次面对面时，他又从他的沉静和如水的目光之中读懂了他内心深处的沉默，就更让他敬佩他的为人。识大体，知进退，对一些事知其不可为而不为，虽不甘，却对另一些事知其可为而为之，是为大善。从凤如果身为男人，当是一个极有韧性并且可以托付重任的重要伙伴。夏想在拿起电话接起电话的一瞬间，还注意到了从凤眼神之中终于流露出一丝难言的忧伤，他只好假装不见。世间事有许多必须割舍，当断不断必受其乱。就如他和梅小林之间，直到今天他还不知道到底会是怎样的结局。就如针对衙内的问题，如果因为他是衙内，他有深厚的背景而一再忍让，不但无济于事，反而更会助长衙内的威风。就如在外交之上天天搁置争议，共同开发，被别人一再打了耳光，还要强颜欢笑自我安慰。起身到一旁接了电话，在听到程达才颇有豪气的开场白之后，夏翔的心情才又更加舒展了许多。没错，夏翔的让衙内一败涂地的计划必须要有程达才的配合才行。程达才朗声一笑，哈哈哈，
既然衙内肯出30亿，我也要有点诚心才行啊。过两天，我就亲自到鲁市走一趟。程达才可不是真的贪图衙内30亿，他当然清楚，衙内的钱不要拿，不但扎手，而且还是高利贷，说不定最后连本带利要加倍偿还。虽然眼下达财集团确实资金链有断裂的可能，需要2-3个月才能缓解，但程达才并没有朝衙内融资的想法。以他多年纵横商界的人脉，融资几十亿也不算太难的事情，犯不着向衙内伸手，与虎谋皮可不是好玩的事情啊。但夏想却提供了另一种可能，不由他不大为心动。如果让衙内30亿真的只化成 5% 的股份也未尝不可呀，只要不留下什么后遗症才好。在听到夏想和衙内在京城的另一场经济战争之时，程达才就立刻发现了商机。衙内再有实力，再有谋算，当他首尾不顾的时候还能如何呢？出于对夏相无比的信任，程达才几乎第一时间就改变了主意，准备接受衙内30亿资金换取 5% 的股份的提议。毕竟达财集团的市值是500亿左右，算起来只要没有附加条件，还真是一笔合算的生意啊。再说了，达财集团近来摊子铺得过大，再加上国家政策层面的对房地产的宏观调控，资金回笼放缓，虽说房地产业的冬天已经全面来临有点夸大，但毫不讳言地说，房地产的前景已经秋风瑟瑟了。达财集团也陷入了资金危机，房地产业最怕资金链断裂，开发商如果不能尽快回笼资金，一个项目拖死一家大型房地产公司也不是玩笑啊。达财集团虽然不至于和其他中小房地产开发商一样一步步的步入寒冬，但土储为大的游戏规则已经风光不再，只靠地皮储备就可以一举获得数倍的黄金时期一去不复返了。现在快步进入了资金为王的时期，也就是说盖好的房子能卖一套是一套，争取尽快套现，不再采取以前的饥饿疗法来哄抬房价以获取更多的利润空间，而是尽一切可能力争在最短时间内回笼资金。因为几乎所有的房地产商都面临着资金缺口的巨大压力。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世间万事万物皆是如此，有涨必有跌。某些国内房地产大亨如明星一样在电视上叫嚣房价100年也不会跌，其实是胡说八道的信口开河。古往今来物极必反的规律就是铁的规律，没有一个人和一个时代可以违反，就和世人都得死亡一样，说房价只涨不跌，就和说人只生不死是一样的可笑。当然了，用道德来衡量商人也是十分幼稚可笑的行为，因为国内房地产开发商没有几人是抱着大庇天下寒士俱欢颜的崇高理想投身到盖房的伟大事业中去，他们盖房子的唯一目的就是赚钱。在今天，在国内闲置的商品房可供目前一半以上的城镇人口居住的现状之下，房价只涨不跌已经是一个童话了。还是那句老话，没有居住的主体，房子卖给谁呢？程达才早在几年前就预见到了
房地产业的危机，必然会有一次大规模的降价和一段长时间的低谷期。世界上没有一个国家可以长时间的依靠房地产的畸形繁荣来拉动经济增长，就和一个人不能总靠打激素生存一样。过度的利用某一种资源必然会遭受强烈的报复，过度开采大自然，大自然也会无情地回报人类。比起其他的目光短浅的房地产开发商，程达才虽然未雨绸缪，已经提前以产业地产的思路为今后达才集团的发展指明了方向，但毕竟达才集团过于庞大，还是刹车不及。在国家最严格的宏观调控出台之后，达才还是陷入了资金流缺少的危机之中。达才集团再强大，毕竟只是民营企业，比不上衙内后台雄厚。在国家政策层面对民营企业扶持极少的不利因素之下，达才集团能有今天确实实属不易啊。而衙内千江集团短短几年间就有追平达才集团的趋势，所倚仗的无非是在贷款方面，有着达才集团无法比拟的政治优势。达才集团的境遇和国内所有民营企业一样，在贷款上面受到银行的严重歧视，几乎很难从正常渠道从银行贷出资金。而焉是许多老而不死的国营企业，比如每年都有巨额亏损的北药集团，却年年贷款几十亿以上，无他，只因国家不想北药破产。实际上，从经济层面来讲，许多国营企业已经破产，之所以破而不死，是银行在支撑。银行是拿着百姓的存款，在支持一些拖累经济发展的老化的国企。因为从政治层面来讲，必须这么做。程达才不止一次地对下乡埋怨过，现在民营企业对国民经济的贡献已经超过了国企，却在政策上享受不到国企待遇的十分之一。同样是中国人，同样是为国家创造财富，为什么要分亲近远疏呢？又为什么外企比国人的民企还要待遇更好呢？这是一种悲哀呀。夏夏听了只有感慨，他无法从政策层面来解决程达才不屈的呐喊，只能在他的权限之内尽可能地助程达才一臂之力。如果有一天他拥有了修正国家政策的权利，那么他就会力主将他一路走来所见到的种种不公平不地道的政策一一修改。当然了，以上只是远景设想，是否能够实现还未可知，但眼下却有一个大好的将衙内轻而易举带来的资金为我所用的机会，岂能错过呢？程总啊，我可要事先说明啊，万一让衙内察觉到我们的计划，以衙内的实力奈何不了我，但想要动达才集团很有可能让他找到机会下手啊。夏相并不忌讳政治上黑暗的一面，毕竟衙内并非常人。夏书记的提醒啊，我已经想好了最坏的结果。程达才不是政治中人，也经商多年，对世事也看得比较透彻了。从现在起啊，顶多还有一年的时间，衙内就算想及时跳出的话，前后也需要半年以上的时间，前半年后半年江山就一人了呀。夏香欣慰地笑了，程达才不愧是人老成精，看透了形势，只要能拖够衙内半年时间就足够了，倒是衙内就算及时警醒，想要跳出达才集团的泥潭，没有半年时间也出不去。正如程达才所说的一样，两个半年之后
已经换届，天下已然大变了。真的决定了吗？夏翔又多问了一句。之所以如此慎重，是因为自从他认识程达才以来，第一次拉程达才赌上一把，以前打的都是有把握之仗。程达才似乎下定了很大的决心一样。请转告衙内，两天后我到卢氏和他会面。达才集团正式加入战团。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喝碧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8集，荒唐一夜。有了程达才的千金一诺，夏想今晚召开的经济局级战的会议就正式奠定了全面胜利的基础，由此定下了两处开火的基调。下一步，萧家开始着手调动资金，准备好反扑的硬件。阿那陈和杨威从侧面入手，在人事问题上继续发挥出人意料的策反作用。从凤出面和衙内在京城的负责人周旋，同时许冠华出动幕后力量，准备随时应对衙内有可能采取的不正当的手段。要让衙内首尾难顾，请注意京城方面的经济之战，一直是守，京城胜，则鲁氏才能大定，否则鲁氏方面有可能会有变数。夏翔强调说道。陈总啊，杨威，你们肩上的担子很重啊。又看了看萧家，见萧家不动声色，夏翔心中对萧家也多了赞许。比起当年在雨中哭泣的萧家，现在的萧家已经经历了足以磨砺成熟的人生的风雨。还有一点，京城毕竟是衙内的大本营，有深厚的政治基础，如果陈总和杨威觉得为难的话，现在退出还来得及。夏相有此一说，不是故意激将阿那陈和杨威，而是确实郑重其事地告诫二人此事有凶险，要三思而后行，必须要给予别人足够的尊重。虽然阿那陈和杨威是与他合作，但在事关切身安危面前，有可能有生命危险的抉择之时，所有人都有选择的权利，没人理应为他卖命，这是夏想的原则。阿那陈和杨威对视一眼，同时笑了。阿那陈说道，哈哈，夏书记说的哪里话呀，事情都到现在了，我要退出几十年不就白混了吗？杨威更是轻描淡写的一笑，哈哈，夏书记要觉得我不能胜任的话，一句话我立刻走人。二人越是说的轻松，反而越是表明了坚定的态度。夏想放心了，点头笑道，哈哈，既然这么说呀，今天的饭我请客了。众人大笑。从凤打趣地说道，夏书记真是大方，别人替你干活，你请一顿饭就把人打发了。从凤很少有和夏想开玩笑的时候，今天是头一次。夏想就笑了笑，呵呵，你也知道啊，我没什么钱，也很少请人吃饭的，今天说是请客，其实口袋里一共100来块呀，估计还得向萧总借钱呢。
小佳俨然一笑，满屋生香。今天她特意打扮了一点，虽然淡妆，却有平常夏香见不到的端庄的一面。主要是夏香常见萧家穿睡衣的模样，他笑道：我也没带钱出来，你最好朝凤儿借，他最喜欢带现金了。从凤明显是故意，立刻从身上翻出了现金，拿出一叠就交给了夏香。夏书记，说话算话，说借钱就必须要借。闹的是哪一出啊？夏香无奈，只好接过，也没数是多少钱，心里却是纳闷，明明是说笑，从缝非拿钱来何用呢？本来是自己的产业，还用结账吗？难道萧家还没有免单权吗？真是的。后来目光不经意的一扫，注意到了从缝眼中戏谑的眼神，心中明白了几分，从凤是成熟了，但她终究还是一个女人。而有一个说法是，让一个人记住你的最好的方法，就是让他欠你的钱。当然，以上说法仅对有诚信的人有效，对小人就是肉包子打狗，一去无回了。别说，从凤的办法还真是奏效了。夏香事情众多，哪里会记得还钱的小事呢？只不过在以后的岁月中，总是偶尔想起，却又转瞬就忘，寂寂忘忘，竟然一晃几十年不曾间断，也在心中几十年间从未将从凤遗忘。聚会结束之后，夏香没回萧家之处，因为从凤和萧家还住在一起，他想了想，到底没好意思与之同行。其实他也另有打算，告别恩的臣和杨威之后，悄然来到卫星的住处。卫星在京城租了一套两居室，没有买房，不是买不起，而在卫星始终觉得京城不是久居之地，况且他并不喜欢京城，不想在京城安家。京城既大又乱，不合卫星温馨安逸的性子。他喜欢的地方是沿海的南方的小城，不要太大，中等规模，不要太吵，也不要经济太发达，只要一切舒适安逸即可。实际上他最中意的城市是厦门，希望有朝一日能到厦门安居，当然有夏想陪伴最好了。魏先没有想到夏想会来，他刚刚洗过澡，正围着浴巾在床上修剪指甲，忽然就听到门铃响，犹豫着要不要开门，因为晚上不会有什么客人。宋一凡没有和他住在一起，不过也离得很近，就在对门，难道是小凡吗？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卫星就踮着脚尖，也没穿鞋，一路小跑来到门口，悄然朝外面一看，一颗心差点跳了出去，怎么会是他呢？急忙一把拉开房门，猛然将夏相拉了进来，由于用力过猛，夏相收拾不住，他又踩住自己浴衣的下摆，就一下子跌倒在地，结果还将夏相也带倒了。夏相就一下子压在卫星身上，幸好夏相反应够快，双手支在地上，否则如果以他的重量自由落地压在卫星身上的话，也得让卫星难受半天呢。卫星人躲在地板之上，还不忘偷偷一笑，悄然用脚一带将房门关上，然后用力抱住夏翔，声音微带沙哑地说道：喂，别出声。夏翔和卫星虽然已经很熟了，但还是第一次见到卫星狂野加极度诱惑的一面，心想卫星虽然也是一个正常女人，但对某方面要求并不多，
是几个女人之中最保守也是最含蓄的一个。今天可是真有点反常啊，难道说她的魅力值又大了吗？夏夏当然是开玩笑的一想，还未说话，又听卫心说了一句之后，立刻不敢有一点胡思乱想了。老实的连身下的卫心的浴衣已经散落一边，他也不敢动手动脚了。忘了告诉你，一凡住在我的对面。开什么玩笑呢？夏翔可是吓得不轻啊。他一直在宋一凡面前保持了一个纯洁的哥哥的形象，虽然他也相信宋一凡能猜到他和卫星的关系，但毕竟必要的掩饰还要做做样子，否则怎么对得起他的光辉形象呢？一凡一直认为我们之间是纯洁的同学关系。卫星痴痴的一笑，他微带沙哑的嗓音在小声说话时别有韵味，尤其是他离他近在咫尺，吹出的热气喝得夏向鼻子发痒，只想打喷嚏。宋一凡不是小女孩，他什么不知道呢？他的相信恐怕也是装作相信的样子给卫星看吧。卫星又说，我知道他是装的。忽然他向前一探，一下咬了夏向的肩膀一口。虽然你有点花心，但实际上你也算是一个好人了。一凡妹妹那么相信你，她现在还是处女，你还算有点良心。天地良心呢？夏夏一边抚摸肩膀一边委屈地说道，啊，我本来就是一个天大的好人呢，胜过韦小宝，赛过段正淳呢。话未说完就出事了，既不是他被卫心从身上推开，又不是卫心堵住他的嘴，而是传来咚咚的敲门声。一个以前让夏夏听上去非常可爱，但现在听来却非常吓人的好听的声音响起。卫姐姐，刚才我听到有什么声音，是不是你来客人了？啊！卫心心慌之下忘了身上还有一个人在压着他，想起来一下子没推开夏向沉重的身体，忙又掩饰说道，没有，刚才我扔垃圾去了，没有客人来呀。宋一凡拉长了声调，忽然又委屈地说道，那你快开门吧，我刚才做噩梦了，好怕，我想和你一起睡。夏想一脸痛苦，悄悄地从卫星身上爬起，然后东张西望。卫星知道他的意思，伸手一指北面的房间。夏想会意，蹑手蹑脚地溜进房间之中。堂堂的省委副书记，现在要有多狼狈就有多狼狈，却也没有办法。在宋一凡面前，他永远是他的哥哥，而不是什么高官。也就是卫心实在，换了傅仙仙或是严小时，会用几句话哄走宋一凡。卫心却不，他起身为宋一凡开了房门，见宋一凡穿着拖鞋和睡衣，睡眼惺忪，裸露在外的胳膊和小腿粉雕玉琢，十分喜人。宋一凡的怀中还抱了一个毛毛熊，脸上还有一丝恐惧。好可怕，我梦见小哥哥和谁打架了，满身是血。一边说一边无意中就朝夏向藏身的屋子走去。不过是他把别人打得满身是血，他倒没事，可是我还是担心他。你说他多大的人了，怎么这么不让人省心呢？夏想吓得心都到嗓子眼里了，多少年了他还从来没有经历过如此危急的时刻，万一被宋一凡撞个正着怎么是好啊。还好还好，卫心手疾眼快，一把拉住宋一凡，别胡思乱想了，夏书记现在
是省委副书记了，哪里还会打人呢？你别连做梦都编排他了，他可是一个好人。不着痕迹间，卫星将宋一凡拉到另一个房间，夏大书记的危险才得以解除。夏想本想好好的陪卫星一个晚上的美好愿望就此落空，度过了一个有史以来最荒唐的一夜，一直挨到宋一凡熟睡之后，他才悄然溜出卫星的家，以免被宋一凡再抓个正着。已经是晚上10点多了，夏想想了想，还是回萧家之处好了。不料当他正准备乘车的时候，却意外地遇到一个熟人，一个他怎么都不会想到会见到的熟人，更为他的荒唐一夜又增加了荒诞的色彩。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喝碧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69集，夏想的幸福寄语。夏想不是京城人，但在他的心目之中，人在京城却没有一点身在异地他乡的觉悟，不仅仅因为京城和燕市相比除了更繁华更大一些之外，实在区别不大。如果非要找出不同之处，就是京城的外国人明显比向南300公里的燕市多了不少。不过先别得意，外国人来京城全是因为京城的繁华而来，其中不乏有各种政治目的的敌对分子。当然夏向同志遇到的熟人并非外国人，因为他没有什么外国朋友，更不是什么敌对分子。因为夏向并不认为凡是敌人都拥护的我们都要反对是真理。剩下的京城的夜晚纸醉金迷，繁华似锦。虽然卫星租住的地方并非市中心，虽然此时已经是晚上10点多了，但依然是越夜越迷惑，夜不归宿的汽车，不知归路的男女，还有带着孩子的单身女人。对，当夏向站在路边准备打车的时候，眼睛余光一扫，无意中发现马路对面有一个十分漂亮的女人，正带着一个8-9岁的小男孩从一家什么会所出来，一边整理衣服一边准备上车。吴天笑去的齐省驻京办，如果让他知道了夏大书记还真没有省委副书记的觉悟，真的站在路边打车的话，也不知道会作何感想。一个漂亮的让人目眩的女人，在沉醉的夜晚带着一个小男孩独行，虽说京城是首善之地，但在夏想看来还是有令人犯罪的诱惑。他就不免有气有声，在愣了片刻之后，没有上已经停在身前的出租车，而是快步穿过马路来到对面，正要冲向前去拦住漂亮女人和男孩的去路，从大义的角度出发，好好的批评教育他们几句，让他们深刻地认识到作为没有多少防范能力的妇女儿童，在迷醉的夜晚最好少出来抛头露面。不料在离漂亮女人还有10几米的地方，却被人叫住了。夏想，一个惊喜的声音在夏想身后响起。还真是你啊，真是意外啊。夏想只好挺身回头，一脸亲切的笑容。
怎么能不是我呢？齐阿姨的身旁站着一个水灵灵白嫩嫩打扮的如玉女一样的小女孩，正睁着一双好奇的大眼睛看着夏翔。不等齐阿姨再说话，小女孩终于忍不住心中的不解，开口问道：叔叔，你好奇怪呀，你为什么要和夏冬长得这么像呢？你是他什么人呢？夏翔哑然失笑，他还是第一次听说别人说他长得像夏冬，而不是说夏冬长得像他。童言无忌，他笑道：因为啊，我是夏冬的爸爸，夏冬当然要长得像我了。不对，小女孩坚持自己的看法，应该说你长得像夏冬，而不是夏冬长得像你，因为你已经定型了，夏冬还没有长大，他长大后会比你更帅的。夏翔忍俊不禁，和小女孩实在沟通不了，他的思维完全不是大人的思维，只好由他。好，你说的对。齐阿姨笑得更开心了。夏玲平常见到生人呢，很少主动说话，也怪了，他一见你啊，就说了这么多话。夏翔无奈地一摸鼻子，我是沾了夏冬的光啊。爸爸！夏冬从后面扑了过来，跑到夏翔面前，一把拉住夏翔的手。真是你啊，爸爸！妈妈说你来了，我还以为他骗我呢。曹淑丽在夏冬身边，浅笑，淡然而立，一言不发地看着夏翔，眼神之中有惊喜，有爱意，也有俏皮。夏翔拉住夏冬的手，感觉到小家伙的手又胖了一点，就说：夏冬啊，以后要注意一下，别长胖了，胖了就不帅了。哼，胖了才帅呢，我喜欢冬冬胖。小玲一把从夏翔手中抢过夏冬。冬冬胖了，肉肉的才可爱呢。得，夏冬还挺受欢迎，才这么小就有人抢了。夏翔无奈的一笑，又冲齐阿姨说道：听书里说啊，齐阿姨想见我。夏翔本来答应曹书里要和齐阿姨见上一面，但算来算去还真是抽不出时间，只好作罢。不料真是巧啊，阴错阳差之下，他被宋一凡赶出了卫星的家门，流落街头之时，正好和齐阿姨不期而遇。真是该见的人不用费事，就一定能见到啊。不该见的人，费尽千辛万苦也未必见到，最后说不定还会落一个荒唐的下场。夏翔在京城的一个再普通不过的夜晚，算是悟到了一个道理，所求不得是人类的共性，愿望很美好，现实很冰冷。还好夏翔和以前相比已经有了长足的进步，人生在世不可能事事如意，但好就好在往往在一件不如意的事情的背后会有额外的好事来补偿，正所谓有一失必有一得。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是呀，我就是想见见你，和你说说话。齐阿姨抬手看了看表，才十点多，大热天的，谁也不会早早就睡吧？夏翔，再说一会儿话，你没有意见吧？长者呼，应勿缓。夏翔恭敬地答道，他对齐阿姨的温雅和和蔼很有好感，再说，也知道齐阿姨非常喜欢夏冬，
不提他是总书记夫人的身份，只当他是一个长辈，也理应尊敬。怪不得夏冬很讨人喜欢呢，疏离温闲，夏夏纯良，夏冬不乖巧听话才怪呢。齐阿姨喜笑颜开，小林高兴了，拉着夏冬的手说道，太好了，我们也能多玩一会儿了。夏夏摇头笑笑，回头对曹书礼说道，你和夏冬住在哪里啊？话一出口，夏夏才知道自己不好的地方，竟然不关心母子的生活问题，实在是太不应该了。虽然曹书礼在京城有朋友，连若汉也留了房子给他，不过毕竟离得远。齐阿姨安排的地方。曹书礼笑眯眯地看了齐阿姨一眼，齐阿姨太热情了，我本来不好意思麻烦她的。怎么能叫麻烦呢？齐阿姨一边说一边小声吩咐了身边的人几句，就有人立刻回到会所里面，显然要添酒回灯重开宴了。高兴还来不及呢，有书礼和夏冬陪我呀，我每天都能多笑一会儿呢。不得不说，齐阿姨在夏翔眼中亲切的如邻家长辈。进入会所之后，里面安静而极具格调，显然不是寻常人等可以进入的地方。齐阿姨在前，夏翔和曹书礼在后，夏冬则是和小玲在最后一边走一边窃窃私语，蹦蹦跳跳，开心得不得了。小孩时期都是得少为足，能有一块糖，能和小朋友多玩一会儿，就是最大的快乐了。走了不几步，夏夏忽然感觉左手一疼，就知道是曹书礼偷偷拧了他一下。他也不以为意，嘿嘿一笑，用手指了指前面的齐阿姨，然后又一脸严肃，言外之意就是有齐阿姨在，严肃点。曹书礼忍不住笑了。不多时，来到一间十分温馨的房间，里面已经摆好了茶水和各种小吃，房间的布局和家的感觉差不多，温度也调得十分适宜，最主要的是非常安静。以夏强的专业眼光来看，墙壁之上有高档的隔音材料。坐下之后，齐阿姨也不绕弯，直接提到正题。夏翔啊，我呢是想和你商量一件事情，本来已经和书礼说过了，但毕竟你才是一家之主，大事嘛还得你拿主意才行，要不书礼和我说了就算是对你的不尊重啊。齐阿姨依然是快人快语的性格，夏翔就说，齐阿姨啊，您尽管说，我听着呢。不过我们家一般大事我做主，小事书礼做主。但话又说回来呀，家里一直没发生过什么大事啊。齐阿姨呵呵地笑了。我的思想比较传统，不管大事小事，只要是家里的事情，最后啊，还得一家之主拍板说了才算。所以，我才会想和你见个面，郑重其事地谈一谈。齐阿姨越说越严肃认真，弄得夏翔也紧张了。他原以为不会有什么大事，齐阿姨想见他无非家长里短的事情，顶多就是夏冬和小玲之间如何如何了，小孩子过家家他怎么会在意呢？齐阿姨刚刚还满面春风，现在忽然就一脸凝重，也让夏夏心里七上八下，怎么也想不出来他和齐阿姨之间有什么大事可谈。齐阿姨虽是总书记的夫人，但据夏夏了解和接触之后得出结论，齐阿姨很少提及政治问题。
他在不陪同总书记的时候，就是一个亲切的、没有一丝官僚气息的长辈形象。齐阿姨，有什么事情要托付我，请讲，我一定会做好的。夏翔也摆出了端正和认真的态度。齐阿姨又笑了，摆了摆手，我告诉你，也不算是什么大事，就是我想让夏冬住到家里，也好和小林有个照应。啊？夏翔一下愣住，哭笑不得，闹了半天，摆出了天大的阵势，就为了一个夏冬的住宿问题吗？他还以为有多大的事情要他拿主意呢，还真是白紧张了半天呀。夏翔倒也干脆，因为转念一想也很受用。齐阿姨如此郑重其事地向他提出，是对他的尊重和重视。直到送走了齐阿姨，夏翔左边曹淑黎，右边夏冬，在京城之地意外地和家人团聚，倒也是一次难忘的经历啊。原以为夏翔的荒唐一夜就此接过，不料接下来他接到一个电话，又继续延续了今晚的慌乱，让他真是无言以对呀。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收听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作者何常在，演播喝碧问天，欢迎打赏点赞评论。第370集，意外进展。其实曹书礼绝对没有要审问夏翔的意思，齐阿姨一走，他就挽住了夏翔的胳膊，心中还是十分开心。毕竟他乡遇到的顾之不是别人，是自己最亲爱的人，当然要惊喜无限了。除非是别有心思的女人，出门在外才不希望遇到自己的丈夫。对于妈妈和爸爸之间的亲热，夏冬明显表现出霸占的心理，他不说话，就是用力分开夏翔和曹淑黎，自己挤到两人中间，然后伸出左手和右手，一手拉住一人。其实用意很明显，就是他是中心，不许爸爸妈妈无视他的存在。夏翔无奈，只好笑着摸了摸夏冬的头，又和曹淑黎相视一笑，准备回到住处。曹淑黎还特意问了一句，这么晚了，你不会还有事情要忙吧？哦，没了，肯定没了。夏翔回望了不远处卫星的房间一眼，从他站立的地方还可以看到卫星的窗户亮着昏黄的灯光，也许卫星和宋一凡已经入睡，也许卫星正在独自想着心事，反正荒唐一夜就此过去，虽然慌乱，倒也是一次好笑的经历啊。也为他本来严肃的京城之行增加了轻松的点缀。夏翔几乎没怎么犹豫，就答应了齐阿姨的要求，都是出于喜爱孩子的出发点，还真不用计较其中太多的所谓的政治目的。当然，如果从夏冬住在齐阿姨家中可以经常见到总书记的出发点考虑，也让夏冬以私人身份早早的就介入了总书记的家庭生活。不管对夏冬今后是从政还是经商，至少他童年的经历会为他带来长达一生的影响。以总书记的为人以及齐阿姨的温雅，夏翔相信夏冬会有一个幸福快乐的童年。虽说现在这小子有点霸道，
不让他和自己的女人亲热，十足是一个第三者。然而正在此时，夏翔的手机又响了。曹淑黎见夏翔一脸为难，打趣地说道，如果不是女人电话，你就放心大胆地接吧，我从来不会妨碍你的工作的。虽然深更半夜的再有人谈工作，也太不懂得人情礼法了。还真让曹淑黎说对了，真是女人来电，不是卫星，不是宋一凡，也不是肖家，而是一个夏翔敢理直气壮的当着曹淑黎的面接听的女人。夏冬很不解地问道，妈妈，你有点不太讲理啊，就和小林一样，小林不许我和别的女生玩，你也不许爸爸接别的女人电话，哎，女人真是麻烦。夏冬唉声叹气的小大人模样，直逗得曹淑黎前仰后合，乐不可支，笑骂了夏冬几句。夏翔就到一边接听了电话。子璇，什么事情？温子璇这么晚还打来电话，夏翔就知道必定是紧急事件，因为温子璇不是没谱的人，他事事聪明，绝不会无端打扰。夏书记，据可靠的消息，周书记先后派人想要接触赵牡丹和朱振波，还好赵牡丹拒绝了周书记的提议，朱振波被何书记转移了，没有直接接触。温子璇的声音还算镇静，并没有慌乱的迹象，虽然他的心里已经乱成了一团。因为他没有想到，周鸿基明明要借助夏书记的力量，为什么却要等夏书记刚走就立刻单独行动呢？如果只接触到赵牡丹和朱振波，还只是让他气愤并且无语的话，却还有另外一个让他十分不解的举动，就让他有点分不清方向了。温子璇就觉得有必要向夏书记及时的汇报，虽然夜深了，但情况紧急，相信夏书记不会怪罪他的失礼。夏翔不是小气的领导，当然不会责怪温子璇半夜三更的打来电话。不过当他听到温子璇汇报到周鸿基的动向之后，心中却是不以为然。周鸿基的举动完全在他的预料之中，他早就清楚周鸿基的为人，有一定冒险精神，也有投机心理，还有政治手腕。如果周鸿基在他离开齐省期间没有任何动静的话，反而才不正常呢。但随后温子璇报告的另一个消息确实让他吃惊不小。还有一件事情我不明白，周书记派人前往燕市，听说是要调查龚小静，龚小静能有什么事情啊？您正在收听的是由喜马拉雅 FM 出品的大型长篇官场小说《官神》。龚小静的事情只仅限几人知道，夏夏连温子璇都没有告诉。温子璇不理解周鸿基的所作所为，也可以理解。夏夏惊讶的不是温子璇的政治敏感性确实非同一般，换了别人肯定不会关注龚小静的问题。他震惊的是，周鸿基怎么就如此之快触手就伸到了龚小静的身上呢？知道龚小静事件的只有三个人，他、严小石和傅仙仙，三人之中谁也不可能透露消息给周鸿基呀。那么周鸿基又从何得知呢？既然周鸿基直接派人前往燕市调查取证，就证明已经掌握了初步的证据，就是说龚小静作为秘密武器已经失效了，而且龚小静
也深陷危险之中。龚小静不比赵牡丹见多识广，她会被纪委人员牵着鼻子走，她只是一个服务员。如果被周鸿基的人找到之后，不出半个小时，就会将所有的问题都交代得一清二楚。龚小静交代清楚问题之时，就是她深陷巨大危害之际。事情一旦传开，龚小静只有死路一条。只要她被带回齐省，齐省想要置她于死地的人将会数不胜数。不但如此，何江海的事情又将打开一个巨大的缺口，事情还真是麻烦了。也说明了一点，估计是龚小静的嘴巴不严实，告诉了招待所里面的某个人，某个人有意无意的就透露出去消息，而正好周鸿基也有关系在省委招待所。不行啊，事情必须控制在可控的范围之内。子轩，你明天一早就找李省长，告诉他，就说是我的意思，将省委招待所的管理层全部轮换一遍，副总以上一个也不能放过。夏翔立刻下达了命令，虽然他不只管省委招待所，李丁山也不只管，但想要将省委招待所的经理换掉，还是一句话的事情。再和夏丽碰个头，争取让夏秘书长也支持一下工作。夏丽是省委招待所的直管领导，他如果发话，再联合李丁山的提议，大事可成。龚小静的问题，等我回去想谈吧。夏翔交代完毕，等温子璇表态之后，就挂断了电话。和曹书礼、夏冬回到住处，没回齐阿姨安排的住处，而是原来的房子，是一处非常舒适的三居室，是连若汉的心意，特意买来送给曹书礼的。等夏冬睡下之后，夏翔还是毫无倦意，因为龚小静的问题事关重大。原以为让他前往燕市就可以安然无事，不想还是高估了他的智商，低估了周鸿基的眼线之多，连省委招待所也能插上一手。看来事情要继续周旋一番才好化解。曹书礼洗得早，眼睛望向夏翔，表达了含义丰富的呼唤，到底是小别了一段时间呢。夏翔也知道他的需要，还没说话，就听到夏冬含糊不清地说道，妈妈，今天要和我一起睡，不许陪爸爸。谁说小孩子没心思呢，明明刚才他已经睡下了，听到动静又醒了，今晚就算有想法也不能实现了。曹书礼只好歉意的一笑，啊，你自己早点睡吧。夏翔还真早点睡不下呀，想了一想，看了看时间，已经12点了，是真正的深更半夜，还是要通知齐亚楠一下，就拨通了齐亚楠的电话。不料接听的人是一个女人。喂，谁呀？都多晚了还打来电话，真没有礼貌。夏翔一愣，齐亚楠和谁在一起呢？就问，我找齐亚楠。女人的声音愣住了，一下又清醒了。呀，是夏书记啊，不好意思，刚才没听出来。夏翔也笑了，别说他没听出他是谁，连他刚才也没听出他就是李沁。又一想，不由自责，刚才真是胡思乱想了。齐亚楠自从娶了李沁之后，似乎还从来没有再出现过女人问题。不过李沁也不知道是霸道还是就想和夏翔说话，就不将电话交给齐亚楠。夏书记啊，有什么事情要吩咐吗？深夜
半睡半醒之间的李沁的声音传来，别有一番风味，是夏香从未听到过的感性的嗓音。不过此时的他可没有心思聆听李沁慵懒之中的女人风情，而是直截了当地说到了龚小静。事情比较棘手啊，先将龚小静藏起来，不要让七省方面的人接触，其他问题嘛，我来解决。夏夏并未深说龚小静出了什么问题，只是简单一说，并且提出了要求。好。李沁毫不含糊地答应，另外转告亚楠，让他做好将龚小静送出烟室的准备。好。李沁也是一口答应，但就是自始至终不让齐亚楠接电话。夏翔摇头暗笑，知道李沁的心思，他就是要比齐亚楠能干，要掌控一切。和李沁通话之后，夏翔知道齐氏方面只能维持一时，不可能不配合纪委办案，但有一点，燕省和燕市方面可以将齐省纪委人员不挡在门外，但可以挡在真相之外。不顾深夜时分打电话会扰人清梦，但夏翔还是分别拨出两三个电话，足足打了十几分钟。燕市也好，燕省也好，不能说是他的天下，至少也有他密不透风的关系网。如果让周鸿基在燕市将人带走了，岂非笑话？夏翔的本意只是要阻止周鸿基接触到龚小静，没想到事情比想象中的进展偏离了太多。亲爱的听众朋友们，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